风在滴水啊！为什么会这样子啊？我靠！水在湿了，全是水。拨开胸膛，我让心在烈日下烧。没事的，怎么这么多水啊？我靠！帐篷上面结了雾水还是什么？什么情况啊？镜子还在，什么傻鸟在叫？秒！哎呀！摸到。先吃早餐，露营在这里也挺不错的。除了那个车声很大之外，基本上没啥。搅起思念最后一处温暖的怀抱，你为了谁宁愿让心变成了孤岛，敞开双手不依不靠，从此随风飘，狂风吹，大海啸，真心的人死不了，地多大天多高，一生只换一生。终于看到山了，感觉看到山有种很亲切的感觉，可能是因为很久没见过山了。走这个连云港市的外围，起码要远了10公里，我靠！现在是往日照方向走啊，机器收水道真的方便了啊！往歪歪啊，有快枪啊，有是吧？这个，多少个坤多少个数啊？2个坤3个数。如果3个坤呢？3个坤那就加钱呗。3个坤多少钱？3个坤就1个丸子3块钱。啊。好的，这3个。对。这个是一台车吗？不是车啊。你那什么还赞助上了？记录生活。哦。对。吃午饭了，18块钱。吃了2大碗米饭，感觉今天中午又吃撑了。不应该吃那么多了，吃撑了影响骑行的速度，胃胀。前面有4条国道啊，这也太夸张了。这里的水稻都收割完了，基本水稻收割完了，就等着过年了。好多太阳能板啊，看这些太阳能板，冬天零下的话，可能发挥不了作用。在那鱼塘的上面，我靠，这样安装。这里有只猫死在路边了，我靠，好像被车压死还是怎么样啊？好惨啊！下辈子过马路注意点了，我靠，积了1天了，没看见垃圾桶。先喝口水去，今天1天没喝水。这么多草料，是喂羊还是喂牛呢？今天这个天色一直都是黑蒙蒙的，也不知道是雾霾还是什么。今天要难搞了，7点多了，没看到露营地。
然后要摸黑找露营地了。上面这个桥底这里应该可以露营了，那边有块空地，那边有个大哥在捞鱼啊，在捞鱼还是挖什么？那桥底不知道能不能露营呢？下去看一下。下去容易，上来难啊！我靠，别翻车了！喂，我靠！往前走，这里人家放东西了。哎呀，一直走。好大一只鸟。找个地方露营啊！这个石头成这样子。哎呦，这凳子好窄，没用啊。好大一只黑喵，喵，喵喵，喵，喵。看看谁家的猫啊？这么大一只。哟，这里没有平整的地啊！那边是人家放货物的，晚上要卸车什么的，那里是不能待在这里，怕人家半夜开车的话看不见了，尾巴压了味道。这里也是有车脚印，不能待在这里。这里不适合露营啊，坑坑洼洼的。返回到那边那个水泥地那里应该可以露营。那边有个大哥在那里抓鱼，这有个3轮车。看看在哪个位置露营比较好。这里是什么东西啊？贝壳，这是贝壳啊！一踩就碎了，放了很久。这里应该晚上不会有车开进来的，这里还算平整。可以了，搞了个这么大的空位出来。那边有个那个钻地机在那里哐响，希望他晚上不要开工了。帐篷搭好了，这个门在这边，这个睡袋先放自行车上面让晾一下，太油了，晾不行了。这露营地，我挺满意的，宽敞、安静，安静算不上啊，其实还是没什么人打扰。今天晚上我就不生火做饭了，那卡式炉接头要明天才能拿，那个快递寄到前面50公里，所以明天才能生火。这个平原地区的话，防火比较严，如果在野外生柴火的话，可能会有麻烦。所以如果不是逼不得已的话，我还是不生柴火的。现在先进帐篷剪一下视频。剪完视频，发完视频，8点多了，我靠，现在快饿晕了。今天晚上就吃这个晚餐了，在奥利奥，这个八宝粥。今天最低气温是3度，明天气温最低0度了，我靠，越来越难搞。外面刮风，那个树叶沙沙的响，就好像在下雨一样。我靠！希望它不要下雨啊！一下雨就完蛋了。靠，这个帐篷扛不了雨。
现在马上11点钟了。今天早点睡，今天晚上去吃了一点东西，可能半夜会饿醒。半夜饿醒了，只能喝水充饥了，没办法。不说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见，拜。